被控称老婆蛇精怀孕期间在夜店检视性侵的胡瑞儿，台北地院一审十三日判他否认犯罪了。这种诱导式的问题方式，不好做。判决理由指出，他在审理期间全认了，还在起诉两个月内赔偿被害人40万，也因此他虽然犯下3到10年之罪，但法官予以减刑，判他2年。至于他虽然请求缓刑，但法官考量他犯下性侵，起初又不认罪，认为他如果没入监服刑，无法确保日后不再犯，因此不给缓刑。会发生这种事情，真的是。很不应该。他被控去年6月在妻子蛇姬临盆前到夜店 happy， 却在楼梯间性侵一名烂醉女子。有什么话想对老婆说？小心，你有违反女生的意愿吗？他到案否认性侵，声称当天在舞池，被害女子大胆摸他下体，两人到了楼梯间，被害人却开始呕吐，他硬不起来，才自己打手枪解决。但检方根据监视器画面认定他有插入被害人下体，依趁机性交罪将他起诉。法院一审判他。希望这个案子能够赶快的到一个段落，然后好好的做该做父亲该在为家里付出。哎，但你的官司可不止这桩。对不起，我真说不出半句话。他3年前因为在家呼麻被查获，被检方缓起诉，却因他在缓起诉期间犯下检视性侵案，缓起诉因此被撤销，被依毒品罪起诉，让他从1罪变2罪。除了性侵官司，未来还有毒品官司等着他。东新闻台北报道。